经常上火、嗓子干痒、喉咙疼，真的不用去药店买一堆的药，记住一个便宜实用药就够了。那医院医生呢都在用。最近天气忽冷忽热，有不少感冒的，不少人呢不重视，认为自己扛一扛就好了，结果呢反反复复，嗓子干痒、咳嗽、痰多，甚至喉咙还特别疼。如果长期不管呢，不仅抵抗力会下降，还有可能导致慢性咽炎，严重的还可能会失声，甚至还会引发呼吸道感染，甚至肺炎。不管是咽喉肿痛，还是咳嗽咳痰、口干上火，都可以记好这个临床常用的中成药咽舒合剂，具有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医院20几年的经典老方，及慢性咽喉问题都能用。那慢性咽炎长期用呢也非常安全，几乎没有副作用。7天一个疗程，不含任何激素，家里可以常备点。另外呢，就是大部分的急慢性咽炎都是病毒性的，不建议用头孢类抗生素。但是对于合并有高热、扁桃体化脓渗出、颈前淋巴结肿痛的，一定要及时到医院化验下血常规等指标，看看有没有细菌感染，需不需要用抗生素治疗。那除了吃药呢，一定要注意多喝温水，少熬夜，也不要吃那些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减少酒精的摄入，这些都有可能会加重咽炎症状。点赞。